嗨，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来到 C 您好 HSK 第三级标准课程。Hello, everyone. Welcome to C 您好 HSK Standard Course Level 3。我是你们的中文老师 Jasmine 老师，I'm your teacher Jasmine。今天和我一起来学习 HSK。第三集第七课，Today we will learn HSK Level 3, Lesson 7。首先，我们一起来读一下标题吧。Now let's read the title together。我跟他都认识5年了。我跟他都认识五年了。I've known her for 5 years。这里的了表示动作发生了一段时间，something has been lasting for a period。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热身，Let's do warm up。给下面的词语选择对应的图片，match the pictures with the words。And there are six pictures and six words you can see here。这里我们能看到有6张图片和6个词语。Now read after me。现在跟老师一起来读一下词语：10点半，10点半。A means half past ten。所以我们选择的图片是，没错，F。这里我们能看到一个钟表，a clock，显示的时间是10点半。And now we can see it's half past ten。好，第二个，迟到，迟到，A means be late for something，所以我们能够看到图片，对，意中这个人很着急，因为他要迟到了。This man is very worried because he's been late for his work。好，第三，欢迎，it means welcome。欢迎，好，我们能够看到图片 C，这位女士伸开她的手来欢迎客人，欢迎。好，接下来结婚，我们能看到哪个图片呢？没错，图片 A 中。有两个人，一个男孩和一个女孩，他们结婚了。所以我们选择的是图片 A。好，我们看下一个，银行，银行，it means bank，银行。所以我们选择的是图片 B，非常好。下一个，我们一起来读同事，同事，哪一个图片中有同事 colleges？好，我们选择的是，对，我们选择的是图片 D。好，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今天的课文。第一个，我们一起来读一下，这里有生词。好，这篇课文的主题是在办公室，in the office，in the office。我们一起来读一下生词：同事，同事，college，college，同事。新同事，new college，老同事
Old College. 我的同事, my colleague. 好，还有我们可以说，你见过你的同事了吗？我见过我的新同事了。我跟他是同事。我跟他是同事。We are colleagues. 好，第二，以前，it means before or ago。我们可以说，上课以前，before class；学汉语以前，before we learn Chinese；来这儿以前，before I come here。以前。我不喜欢喝咖啡，现在喜欢了。I didn't like drinking coffee before, but now I like drinking coffee. 好，第三个词语，银行。银行，it means bank，银行。有许多银行。这条街上有许多银行，你知道银行在哪里吗？银行就在我们学校的附近。他在银行工作，他在银行工作了2年。She has been worked in the bank for 2 years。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篇对话。同事和小刚说："那个漂亮的新同事是谁？"新同事，new colleague，那是小丽。他刚来北京吗？刚来，我们学过刚 plus 来，plus object。好，刚要用在主语的后面，动词的前面。Subject plus 刚 plus verb plus object。好，我们继续来读下面的课文。不。他在北京工作3年了，工作3年了。好，这里我们在句子的句尾加上了，表示动作持续了一段时间。She has worked in Beijing for 3 years. 以前他在哪儿工作？他在银行工作了2年后来的我们公司。好，这里我们来看一下这节课的语法点 （language point in this passage）。时段的表达 （to express a period of time）。好，我们表示动作发生一段时间的时候，可以用这样的句子：subject plus verb plus the plus duration plus object. Duration can be a quarter, half an hour, 2 days, or 3 months. 我们用主语。加上动词，加上了，再加时段，再加宾语，表示动作持续的时间。A period of time refers to the length of time that an action or a state lasts。好，我们通常会使用到这些。表示时间段的词语，
usually indicated by a complement of duration, such as 一刻钟 a quarter, 半个小时 half an hour, 两天 two days, 或者三个月 three months, 等等。好，比如我们这里可以说我工作了十年，我工作了十年。你学习了中文，你学习了中文三年了吗？你学习了中文三年吗？你从什么时候开始学习中文？我学习了三年中文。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里的例句。他工作了三年。我们坐了一个小时公共汽车。你怎么晚到了一刻钟？我们唱了两个小时歌。好，第一句的意思是 She has worked for 3 years. 她工作了三年。了加在动词的后面。主语是她，动词 work 工作了三年 duration. And this sentence.Subject plus verb plus 了 plus duration. She has worked for 3 years. 好，第二个句子，我们 subject 做，我们做 verb plus duration 一个小时 and object 公共汽车。我们坐了一个小时公共汽车。We had been on the bus for 1 hour. 第三，你怎么晚到了一刻钟？ Why do you be late for class for a quarter? 你怎么晚到了一个小时呢？ Subject, 你 and 晚到。Be late for something, plus 了 plus a quarter, 一刻钟。我们唱了两个小时歌。We have sang songs for two hours. 我们 subject 唱 verb and plus 了。还有两个 2 hours, 两个小时。This is duration, 两个小时。歌 is object, 歌。好 ,sounds. 现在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第二种结构。Now let's learn the second structure.第二种结构是 subject plus verb plus 了 plus duration plus verb plus 了。这里我们能看到有两个了，对，我们看到一个了，两个了。这个句型表示的是动作仍在持续，表示动作仍在持续或进行。It indicates the duration of action which is still going on. For example, 我当了十年老师了。我当了十年老师了。I've taught for about 10 years. 现在我还在当老师 and now I'm teaching.
现在我还在当老师，我当了10年老师了，表示动作持续，现在仍然在进行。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例句。我学习了1年汉语了。这里我 subject 学习 is verb plus 了 and plus 1年 duration 汉语 object and plus another 了。好，我们看，他看了半个小时电视了。他 is subject, 看 verb plus 了 plus duration 半个小时 half an hour 电视 object 了 She worked. She has watched TV for half an hour. 他们游了20分钟泳了 They have swam.For 20 minutes，我们都在这儿坐了半个小时了。We are staying here for about half an hour. Where we have been here, we have been here for half an hour. 现在我们来看一下练习 complete dialogue。第一，你学了多长时间汉语了？可以告诉我吗？我已经学了3年汉语了。我已经学了3年汉语了。我学习了3年汉语了。好，第二个，blah blah，我在这个地方住了10年了。我们可以问，We need a question。你在这里住了多长时间了呢？你在这里住了多久了？我在这里住了10年了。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第三个，小王还没来，你等了他多长时间？我们可以说，我等了他1个小时了。我等了他1个小时了。看完了语法点，我们再继续学习今天的课文。Text two，第二篇，在休息室。我们来看一下生词 new words。第一个。久，it means for a long time. For a long time, or it's very long. 久，很久，不久，好久不见。Haven't seen you for a long time. I haven't seen you for a long time. 你学汉语多久了？How long have you studied? Chinese，学了多久了？好，我们接下来看下一个词语，感兴趣，it means to be interested in。对，什么什么感兴趣？对，blah blah 感兴趣，对汉语感兴趣，对，blah blah 不感兴趣。To not be interested in。Not be interested in。我对踢足球不感兴趣。好，这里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对话。Let's read the dialogue。首先，同事问小刚，周末跟小丽去哪里玩？我们看看小刚是怎么回答的。周末你跟小丽去哪儿玩了？
你跟小丽去哪儿玩了？我们去唱歌了，我们去唱歌了。了表示动作发生过，去唱歌了。你们唱了多久？唱了多久？这里的了，跟在动词的后面。Verb plus 了 plus duration，动词加了加时间。这是一个问句，and a question mark，这里有问号。你们唱了多久？我们唱了2个小时歌。我们唱了2个小时歌，表示我们唱歌的动作持续了2个小时。We have sang for 2 hours。晚上还去听音乐会了。晚上还去听音乐会了。你们都对音乐感兴趣吗？对。blah blah 感兴趣，对 blah blah 有兴趣，或者对 blah blah 没有兴趣，不感兴趣。他对音乐感兴趣，他对音乐感兴趣，他 subject plus 对 plus object 音乐感兴趣，对 blah blah 感兴趣。She's She's interested in music. 我对她更感兴趣，But I'm interested with her. 好，这里我们这位小刚回答的非常的有趣。他说小丽对音乐感兴趣，可是他对小丽更感兴趣。好，我们来看一下这节课的语法点。Language point for this test，表达兴趣，to express an interest。汉语表达兴趣的句子有对 blah blah 感兴趣，或者对 blah blah 有兴趣。这里我们可以说对。好，我们可以说对。blah blah 感兴趣，或者对 blah blah 有兴趣。好，那我们比如说，他对中文感兴趣，我们也可以说他对中文有兴趣。同时我们也可以加一个副词，we can add a adverb。我们可以加一个兴趣副词，很，他对中文很感兴趣，或者他对中文很有兴趣。This is the adverb 很或者非常，It means very，很或者非常。我对电影很感兴趣，或者我对电影。非常有兴趣。好，这个句子是一个肯定的句子。那么我们还有一个表示否定的 the negative structure，表示不感兴趣的。我们可以在前面感兴趣前面加对什么什么，对 blah blah 不感兴趣。好，我们可以说对 blah blah 不感兴趣，或者没有兴趣，or we can say 没有兴趣。好，他对运动不感兴趣，或者我们说他对运动。没有兴趣。He's not interested in sports。他对运动不感兴趣，或者他对运动没有兴趣。好，现在我们来一起看一下
练习题 Complete sentences 你对什么运动感兴趣？你对什么运动感兴趣？ What kind of sports are you interested in? 你对什么感兴趣？我对足球感兴趣。我对足球感兴趣，或者说我对篮球感兴趣。第二，你喜欢汉语吗？Are you interested in Chinese? 我们可以回答，对，我对汉语非常感兴趣。没错，我对汉语非常感兴趣。I'm very interested in Chinese. 好，第三个 blah blah， 我不喜欢听音乐。好，那么我们第一句怎么说呢？我们可以来问，你对音乐感兴趣吗？我们可以回答，我不喜欢听音乐。好，这里表示感兴趣、有兴趣，或者对 blah blah 不感兴趣，或者没有兴趣。那么现在你可以告诉我，你对什么感兴趣，或者对什么什么不感兴趣吗？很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今天的第三篇课文 Passage 3， 在休息室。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生词 New words。 好，第一个结婚，结婚 It means to marry or to get married。 好，注意我们这里说结婚的时候，我们要说跟谁结婚，跟谁结婚， be married with somebody。 我们不说结婚谁，我们要说跟谁结婚。好，我们可以说小丽跟小刚结婚，小刚跟小丽结婚，跟某人结婚。好，你想跟什么样的人结婚呢？ So what kind of man do you want to get married? 你想跟什么样的人结婚呢？是个子很高的人，还是长得很帅的人，还是很聪明的人呢？好，我们也可以说结婚三年，结婚再加时间，结婚 plus a period， 结婚加一段时间。她和丈夫已经结婚20年了。他们结婚20年了。好，我们也可以说结过婚 ，has been married， 结过婚。听说他结过2次婚，这里我们也可以说结过几次婚。好，下一个词语，欢迎 ，it means to welcome。It means to welcome. 我们可以说欢迎某人，欢迎你，欢迎你到我家来，欢迎来做客。那这里我们可以说欢迎 blah blah。 好，我们也可以说不欢迎，不欢迎。很受欢迎，很受欢迎。那个个子高、长得漂亮的女孩很受同学们的欢迎，大家都想跟她做朋友，很受欢迎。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今天的这篇对话。Now let's read this dialogue.
小刚和同事他们在谈论什么呢？我们一起来读一下。我跟小丽下个月结婚，到时候欢迎你来。跟小丽结婚，get married with somebody，跟小丽结婚，跟某人结婚。欢迎你来，welcome。什么？结婚？对呀，突然吗？你们不是刚认识吗？刚认识表示时间不是很长。刚认识，他刚写完作业。小丽刚来到这里几个月，刚。好，小刚说，我跟他都认识5年了。认识5年了，表示认识的时间的长度，表示认识的时间。动作持续了时间，一段时间。你跟他结婚，那我怎么办呢？那我怎么办啊？好，我们可以看出来，在这篇对话中。小丽要和谁结婚了呢？对，小丽跟小刚要结婚了。小刚非常喜欢小丽。那么我们看一下，那这位同事他喜欢小丽吗？没错，小刚和这位同事，他们都喜欢小丽。小丽和小刚是刚认识吗？不，他们已经认识5年了。他们已经认识5年了。好的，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篇课文中的一些语法点。好，在这里表示时间用半、刻或者差表示时间，to indicate time using 半、刻 or 差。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里的几个时钟。What time is it？这个是几点呢？我们能看到这是1点半，half past one。半表示 half an hour，1点半。好，第二幅图，这个图片是12点1刻，a quarter past twelve。A quarter past twelve, a quarter 指的是一刻，一刻指的是15分钟，12点1刻，一刻等于15分钟。我们这里一刻 means 15分。好，我们也可以说2刻。表示30分，3刻表示45分钟。好，我们看下一幅图，12点3刻，12点3刻，我们也可以说差一点，差一刻一点，a quarter to one，差，to，差 means to。差一刻一点，12点3刻，指的是三刻，指的是45分钟。好，最后一幅图，我们来一起看一下。这里有，我们能看到差5分12点，5 to 12，5
Five to tell， 差表示还不到。好，我们在这里也可以说，我已经等了你一刻钟了，或者说我等了你15分钟了，可是我还看不到你。我们来看一下练习题。好， Let's do practice， 练一练 practice，用半、刻或者差来说出下列的时间，说出下列的时间。Say the following time using 半、half、刻、a quarter or 差、two。第一个10:30，我们可以说成10:30。10:30，好，第二12:45，我们可以说差一刻一点 ，a quarter to one， 或者我们可以说12:03，12:03。好，第三个11:59，我们可以说。差一分，12:00。1:12，差一分，12:00。好，学完了这里的语法点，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最后一篇课文。在公司门口 ，at the exit of the office building。我们来看一下生词和短语。迟到，迟到 means to be late。迟到，上学迟到，上班迟到。你迟到了吗？不要迟到，没有迟到，已经。迟到了，迟到，你经常迟到吗？好，第二个，半 ，it means half， 1:30 1:30， 半，一半，一半，他的手上有一半的橘子，好，一半。A half， 一半。好，我们也可以说，你结婚的另一半 ，your husband or your wife， 我们可以说另一半。好，半个，他拿着半个苹果，半个，半节课。半节课，课上到一半的时候。好，下一个词语，接。接 ，it means to meet somebody or pick up somebody。接，接电话 ，pick up a cell phone。接某人回家，接谁接你？回家呢？今天下雨了，谁来接你回家呢？是你的男朋友吗？接。好，下一个课 means quarter， 课，一刻钟，两刻，三刻。好，最后一个差 means to fall short of。差一分钟12:00，差很差，它的中文很差 ，bad， it means bad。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篇对话。小丽和小刚他们在哪里呢？
他们在谈论什么呢？嗯，他们迟到了吗？我们一起来读一下。Now let's read together。你看看手表，怎么迟到了？没迟到啊。你不是说7点半来接我吗？7点半，half past seven。接，pick up somebody。你迟到了1分钟，你迟到了1刻钟，1刻钟，1刻等于15分钟，a quarter。现在不是7点半吗？已经差1刻8点了。我都在这儿坐了半个小时了，坐了半个小时了，表示动作。持续了一段时间，而且动作仍然在发生。It means something has happened and it has been happening, and it's happening for a long time, and it is still going on. 不是我迟到了，是你的表快了1刻钟。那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到，是小刚迟到了吗？还是小丽的表快了呢？对，没错，这里我们看到小丽说：“嗯，她的表是已经差1刻8点了，所以是因为小丽的表快了1刻钟，小刚。”其实并没有迟到。那我们可以看到，小丽等了多长时间呢？嗯，小丽等了有半个小时了，等了半个小时了，因为现在是差1刻要8点了。好，小丽让小刚几点来接她呢？对，我们这里看到小丽说让小刚7点半来接她。好，这篇课文我们看完了以后，继续来学习我们今天的知识点和练习题。我们现在一起来学习一下我们的练习的部分，朗读下列的短语和句子。Read the following phrases and sentences aloud. 和老师一起来读。以前，it means before，工作以前，before worked before we worked，2年以前，2 years ago，以前的事。Something has happened before. 以前他在哪儿工作？Where did she work before? 好，第二个，久。我们也可以说不久，久，soon，不久，not very soon，很久，it's a very, very long time，很久不见，or 好久不见。We haven't seen you for a long time, or long time no see。好久不见。你们唱了多久？How long have you sing songs？好，下面结婚，我们也可以说。结婚了，get married，没结婚，not be get married。好，don't get married，没结婚，下个月结婚。我跟小丽下个月结婚，get married with somebody。我跟小丽下个月结婚。迟到，迟到了。
be late for something. 别迟到 don't be late. 迟到了五分钟 be late for 5 minutes. 你怎么迟到了 ？Why are you late? 好，下一个课 quarter 一刻钟 a quarter 七点一刻 a quarter past seven 八点三刻 three quarter past eight 你迟到了一刻钟。You are late for a quarter. 好，我们来看下面的练习，选择适当的词语填空。Choose the proper words to fill in the blanks. 好，我们一起来看这里，以前，同事，兴趣，欢迎，差。好，我们来看第一个，以前 means ago， 同事 college， 兴趣 be interested in， 欢迎 welcome， 差 to。 好，我们看第一个句子要填什么呢？小明每天都听歌，对音乐有，我们可以说对音乐有兴趣。好，第二个，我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我的同事小王。好，第三 blah blah， 你来我家玩。我们可以说欢迎你来我家玩。第四，我是，我们可以说差十分八点到公司的。第五，来中国以前我学了一年汉语。好，接下来我们看这里练习题，有五个词语。第一个，银行 bank， 结婚get married， 迟到 be late for something， 接 to meet or to pick up， 半 half。 好，我们看第六题，你今天怎么，我们可以说迟到了。现在你要去哪儿？我去机场接一个朋友。比赛什么时候开始？十点半。请问哪儿有银行？对，下个月我们就要结婚了。什么？你们不是刚认识吗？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用本课新学的词语，和我们的语言点来描述图片。Describe the pictures using newly learned language points and words. 好，我们看一下第一个，都，我们可以说都 blah blah 了，快去睡觉吧，都快，我们看到这个表，快十二点了。那我们这里另一个人回答的是，我再玩十分钟。你已经玩了好几个小时了，不累吗？我对游戏特别感兴趣，一点儿都不累。这里我们可以填对游戏感兴趣，一点儿都不累。好，我们看第二个图片，你一直在这家工作吗？对，我已经工作了三年了。我们可以这里 verb 动词工作 plus 了 plus 时间 a period， 我已经工作了三年
了，已经工作了三年了。嗯，你对你的工作感兴趣吗？我特别喜欢我的工作。好，来看一下第三个图片。喂，你在哪儿呢？我可能会晚 blah blah， 快点吧，我已经等了。嗯，那我可以说，我们可以说，我可能会晚到一会儿了。嗯，快点吧，我已经等了15分钟了。好，别着急，我快到了。好，你别着急，我快到了。哇，最后一张图片，我们看到有两个非常精神愉快的两位老年人。你们结婚 blah blah， 回答是快50年了。所以我们这里可以说，你们结婚多久了？快50年了。你们身体怎么这么好？我们都对 blah blah， 我们可以用我们学过的对 blah blah 感兴趣。我们都对运动感兴趣。好，我们看这里旧字新词 word game，读下面的词语，想想组成的新词是什么意思。Read the following words and guess the meaning of the newly formed ones. 以前 it means before or ago. 后边 it means behind. 我们可以来组成新的词，以后 it means later or from now on. 以后我们都是朋友了。需要帮助可以给我打电话，以后我们要一起认真学习。好，下一个到 it means to arrive at some place, arrive in some place. 时候，好，到可以说到某个地方或者到某个时间，所以我们连起来到时候 by time， 到时候你就知道了。到时候，欢迎 welcome， 接 pick up or to meet， 我们可以组成一个新的词，迎接 it means welcome somebody with a warm hearted， 非常热情的去欢迎某人，迎接。好，我们最后来看一下俗语 common saying， 一步走错，步步错。One wrong move makes all moves wrong。好，这句话的意思是说，下棋的时候，如果有一步走错了，那么以后每一步都是错的。This sentence means that in a chess game,One wrong move will make all the moves after it run. 这句话呢，用来比喻我们如果一开始做了一个错误的决定，那以后的错误可能会有很多的错误跟着这个决定会发生。以后的每一次决定也许都是错的。In a mathematical sense, it indicates if we have made a wrong decision, then every decision following it would be wrong. 所以这句话告诉我们，做事情一定要谨慎、小心，我们要很认真的去做。So we should pay attention to everything, 来避免出现错误。And avoiding something wrong, 我们来避免错误。This saying tells us to be prudent when doing something so as to avoid mistakes.
我们应该避免出现错误，尤其是在开始的时候，especially at the very beginning of a thing。好，那么我们希望大家呢，在学习的时候能够每一步都认真的学，不要一步错，步步错。希望大家记住这个俗语，一步走错，步步错。好，我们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结束了，感谢你的收看。Thank you for watching. That's all for today. 下次我们再见。